Hello， 大家好，我是杨澜，非常高兴受邀参加第五届哥伦比亚中国与世界论坛。我是哥大的校友，1996年我获得了哥伦比亚大学国际和公共事务学院，也就是 SIPA 的国际事务硕士学位 MIA， 主攻的方向是国际传媒。从1997年开始担任 SIPA 的顾问委员会委员至今，后来呢又担任了哥大环球中心的理事，是哥大大家庭的一员。哥伦比亚大学是全球顶级的综合性的研究型大学，追求真知是它的基因。它汇聚了全球各个领域最优秀的学者，在这里呢也产生了近百位诺贝尔奖的获得者。在历史上，哥大的中国留学生里啊也是人才辈出的，像唐绍仪、顾维钧、胡适、马寅初、冯友兰等等呢，都曾经对中国的政治、经济、文化、教育和学术研究产生深远的影响。中国留学生近来呢，一直是哥大最大的外国学生的群体，在校园里特别的活跃。几年前，我曾经在那里制作了一场论坛，叫做《正青春》，探讨中美两国年轻人的创新思维和能力，也受到了哥大中国留学生们的热情支持。创新离不开自由开放、多元包容的文化。我在哥大读书期间呢，也深深得益于学校的人文主义的气氛。当时我的主业是传媒，但是对国际政治、经济、社会、电影、科技等方面呢，都有所涉猎。校园里丰富的论坛讲座也提供了多元的选择，同时各个行业的专业人士都把他们最鲜活的社会实践带入校园，为年轻人开拓视野、学以致用打下了很好的基础。我的同学们来自100多个不同的国家，带来了多元的文化背景和不同的视角。我们常常为一些问题争论得面红耳赤，但是呢，都可以做到相互尊重、理性探讨，而且呢，都非常的勤奋。我记得上学期间啊，那个阅读量特别大啊，写起论文来也丝毫不敢偷懒，因为老师要求非常严格。当时呢，学习常常要学到后半夜。记得有一次啊，写论文遭遇死机啊，又忘记存储，前功尽弃，真有生无可恋的绝望，不禁呢痛哭一场。但是没有办法，只有硬着头皮从头开始，终于在天亮的时候完成了论文。捧着刚刚打印出来的还带有温度的论文啊，穿过弥漫着咖啡香气的校园，开始新的一天，是我难忘的经历。至于那一天的论文题目是什么，我现在居然都已经忘记了。爱因斯坦曾经说过，忘记了在学校学的东西，那留下来的就是教育。这样说来呢，我忘得还不够彻底啊。比如说当年啊，上新闻写作课所受到的严格的训练，还有呢在决策课上老师教的分析的方法，后来呢都经常被我应用到了职业生涯当中。比如说啊，当我们在学习外交关系的时候，老师就说，我们思考一个问题，不仅要研究地缘政治，还要了解其中的部门利益和个人的因素啊，要了解其中的必然性和偶然性等等。这样的思维训练使得我在创制中国电视第一档人物深度访谈节目《杨澜访谈录》的时候呢，大为受益。在过去的20多年的时间当中，我采访了上千位世界各国的领袖人物，涉及到政治、经济、文化、艺术、体育、公益等诸多的领域。为此呢，我和我的团队积累了数万小时的素材。之所以能够把这个节目延续下来，其实也是基于大量的阅读，还有呢研讨和分析的能力，也包括团队合作的能力，特别是需要有多元视角，还有要与社会大众的共情的能力。我们的愿景是记录时代的思想印记，所以要与时俱进，不断地开拓新的领域。2016年，我带领团队制作了18集的纪录片《探寻人工智能》，探索 AI 的前世今生，也探讨它与人类智能的区别和对人类文明的影响。在传媒领域，这是第一个比较全面的介绍人工智能的节目，在中国、美国、新加坡等地呢都播出了，受到了非常好的社会反响。在探寻的过程当中，我深切地感受到人类的自我意识、共情能力、综合思维能力、想象力、创造力，特别是提问的能力，是我们最值得珍惜的智慧特征。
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士、中国科学院外籍院士邱成桐先生曾经说过，机器可以问成千上万个问题，但是人类知道哪个问题最重要。所以啊，我曾经写一本书叫做《提问》，这不仅仅是记者的底层能力，其实也是我们人类存在和发展的底层能力吧。探索、认知、管理，甚至预测不确定性，正是智能的显著表现。问出那个最关键的问题，这也是我向诸位提出的一个建议。当今呢，人类的文明又处于一个十字路口，一方面是科技、贸易、投资、人口、信息的流动所形成的全球化的浪潮，另一方面呢，也是意识形态、地缘政治、利益争夺和文化傲慢带来的内卷。疫情冲击下的世界蒙受了很大的生命财产的损失，同时呢，也让我们看到更多的误解、偏见、争端和冲突，族群对立、环境恶化、政治极化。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能不能够修更多的桥，而不是筑更高的墙呢？在特朗普执政期间，哥大校长 Lee Bollinger 先生曾经给特朗普总统写了一封信，呼吁要减少对亚裔学生，特别是中国学生的偏见和歧视。我想这就是一位正直的学者和教育家的担当。在部分国家疫情得到控制，经济逐渐恢复的今天，疫情和环境的问题也让我们深切地理解到，人类的命运是紧紧相连的，共同的未来需要我们在一起有创造性地去寻找解决方案。我们追求的不仅仅是经济的恢复增长，更需要找到更加公平、包容、可持续的成长模式。平等沟通、彼此尊重、合作共赢应该是我们的原则。我们能够在一起成就一些什么呢？这是我们需要问自己的问题。我的回答是，我们要不断地把蛋糕做大，来克服内卷。只有让年轻人看到机会和希望，世界才有机会和希望。在这方面呢，我也特别想强调女性发展、性别平等对于未来世界的重要性。我在我的新书《大女生》当中分享了女性自我认知和价值实现的观察和思考，提出大胆做自己、大步走四方的建议。很多调查都显示，女性在疫情当中受到的冲击和承担的压力要比男性更多，她们应该成为包容性发展方案中的重要力量。近些年以来，我也持续为女性的成长赋能。最近呢，天下女人传媒和教育集团就和哥伦比亚大学巴纳德女子学院进行战略合作，为中国的商界女性提供创新性领导力的培训项目。结合巴纳德学院在女性领导力方面多年的学术研究成果，更结合中国的女性，特别是商界女性发展的实际需求和成功案例，我们打造出独有的一套课程体系，来助力中国女性的成长，也通过天下女人研习社 APP 在线上进行知识和技能的传播。我相信这不仅是中国女性的事业，也是世界上男性和女性共同的事业。联合国妇女署曾经提出 He for She 的倡议啊，性别平等离不开全社会的共识和共同的努力，因为一个更加公平包容的社会对男性和女性都更加有利。在这个不确定的时代，我们需要一起去寻找那些确定性。专家们说，今天的世界充满了异变性、不确定性、复杂性和模糊性。作为年轻人，你们的目光需要看得更远一些。比如，你打算如何度过这自由而珍贵的一生？再比如，你的优势是什么？你打算如何利用这些优势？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你可以与谁合作，共达使命？领导力的本质就是不断地探索自我、认知自我、更新自我的旅程，是知行合一的实践与思考。中国古人说，知人者智，知己者明，胜人者有力，自胜者强。这样的智慧在今天依然能够带给我们激励和启发。人类最大的智慧是等待和希望，这是小说《基督山伯爵》中最后的一句话。我想改一个词，那就是人类最大的智慧是团结和希望。与诸位共勉。